对，就准备换个房子。听起来好像是要买一套房。二手房不是在打压吗？中介们，再记一次啊！别那样啊，我租不到房。你第一次接触黑怕的时候是多大？10岁。10岁？对。那最近 diss 事件，不是我一开始啊，我就要这么做的一个事儿，特别后悔这个事儿有这样多好那样多好，走散了。嗯哼。然后可能自己选的方向不一样了。那我觉得我作为个人的话，我永远不会去后悔我自己的任何选择。我上次写 diss 还是用维吾尔语，如果人家听都听不得啊哈，那没有必要去做那个。我能重新来的话我会怎么样，那种生活可能更不快乐，走不下去了。我还没有那个点，我还有好多好多想做的东西。那这5年这经历过完之后，你发现在这上边 live up 有多少？在维吾尔语的这种创作呢，它其实不是创作，它是在征服。如果我能做得更好，把国语说唱做得更好，然后让更多的人认识我的时候，他们会觉得哎，三儿这个人不错。这个事儿其实不应该发生的。应该发生。看书是哪样的话，我愿意拿这个样。有个小孩特别喜欢你，他看到你在看，他都在看，那我也要学他。特别喜欢你的小孩看到你在玩嫂子，他会说我也要玩嫂子。年不喝了，我心里面那些 Kendrick 最后就都在手机没有分割啊。来自 Husky and A3 Welcome to the 后之后的 Real Talk Follow the Temple。